那不要恶心我。莎莎，那别气我。来，咱们家小彩票走一走，给我打对面就行了。对面不要说话，你没有血条。谁跟你穿的是情侣装？咱们家能不能热气球往上顶一顶，家人们？直播间1600人。虽然说我们没有对面人气高吧，但最起码我把对面整蛊一下比较有意思。是不是老公？老公，你干嘛色眯眯的看着我？我在跟你打 PK 呢，你能不能有点激情？你用那么恶心的眼神看着我干啥？我对你又不感兴趣。什么恶家，蛮么恶家？你看着我有啥用？啊，再说一遍，你刚说了啥？什么？你又不能给我当 R， 你是 R 吗？哎，莎莎呢？我感谢无所谓的人，不要说话。你是 R 吗？你那样子看着我，你看着我瘆得慌。三木去找我的满木去找我的我们俩能不能稍微正常点？我们俩就是个姐妹。你可以在别人面前装，但是不要在我面前装，好不好？你的眼睛在说什么？你的眼神已经出卖了你。行了，家人们，我不管对面叫 MTT 还是这个啥，跟我一点关系都没有的，你们再不要说了。对面的小名叫 MTT，MTP 这到底啥意思啊？跟你打个 PK， 满屏幕都是 MTT。你再说一遍，最后一次给你机会。对面在一起。最后一次，你别说话。最后一次给你机会，你再说一遍。你刚说的是，你再说一遍，求你了，别求你了，求你，求，再说一遍，你刚才说的啥？打个 PK 在这叫啥叫的跟杀猪一样的。家人们，最后1分钟，谁上个保时捷给我偷个塔？找到对面，对面在笼子里面吗？你是不是有狂犬病，亲爱的？啥？你是不是有狂犬病？你最好别逼我。我感觉你小时候被狗咬过，你绝对有狂犬病。